从万里海边等你，带上我的小夹子，刚一下来发现一个八爪鱼，见我的吓喷了，喷没了。我的天哪，好可爱的小可爱呀！咱把它拿回家，起个锅，爆个头，哇塞，可好吃了！快看这个大吸盘，厉不厉害？又来一个大海中的推土机猫眼螺，见了我这今天怎么都害羞了，钻沙子了，收了它。又来一个，我去，多不多？天气冷了，都往沙子里面钻了，收了它。又来一个小八爪鱼。我的个天哪，害羞的不要不要的，你看顾头不顾腚的，收了它，我的去，太好了，哇去，这么多的海五星啊，咱把它给收了，拿回家制作个标本，说不定就会送给你啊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正在直播中，看我赶海直播喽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